1879年所建的直行堂是台南市定古蹟，即賣建築樣貌是1928年改建，目前遊園持續對外開放參觀，而且是未少觀光客來訪的景點之一。也毋過建物娘條已經嚴重互白蟻佔去，部分條仔甚至攏已經是空心的，只要落雨就會漏水。安全問題引發關注。其實之前因為經歷這個地震，所以還有很多的裂痕，甚至門都打不開的情形，真的急需趕快去修復。那我想這個古蹟是我們台南人市民朋友共同珍貴的文化遺產。那我想這個部分真的需要市政府加速的來協助。議員陳怡婷前往現場會勘，發現未少所在需要修繕。雖然文資處22當前有整體修好，期間也進行雜沙改的管理維護以及小型修繕作業，也毋過問題也是無法度徹底改善。那在112年，唐方的管理委員會也提出了整體的修復再利用工程計劃，大概是1955萬。那我們有來協助提出像文資局、文化部文化資產管理局的補助，但是沒有獲得。那今年4月，我們又再次的提出整個的補助計劃案，那希望可以爭取到中央的補助。為着避免古蹟損害情形持續擴大，文資處在今年2月份再次挹注經費協助進行部分整修，希望在正式修復工程啟動之前，先維持建物基本安全，也再次協助提案。目前遊園等待文化部審查當中。台南新聞出版採訪報道。